经本所员警到场了解后，为一名刘姓民众驾驶自小客车北往南行驶，在新兴路与博爱路口17K 处，不慎自撞中央分隔岛后翻覆北上车道，造成中央分隔岛基座破损，遵循方向标志歪斜，南下红绿灯脱落悬挂。现场员警已通知公路公务单位处理。初步了解刘姓民众无酒驾行为。